再来要来面对人高马大的魔音。哦，这个球打在了右外野方向，有没有机会？出去了，2分炮。讲着讲一，魔音他就打出了队史的第2发红不拉开继王波之后，第1局就得分了，气势爆棚。这个真的是个平射炮的全垒打，飞行的速度好快。听看现场的声音，哇，真的非常的惊人。现在成就棒球场涌进相当多的观众朋友，然后2分炮先为球队先取得点。现在莱伦又记他的时候打出安打，你看魔音就打出去了。应该就是信心十足。是，但你看，我们从慢动作就知道这个球飞的速度就已经这么快。对。Win Stars， 这球又捞起来，魔音的力道真的有够惊人的，又在右外野方向。Oh my goodness！ 单场双响，而且是连2个打席背靠背开轰。但这颗球又更夸张了哦！这是在看他打，就觉得他低角度的进垒位置其实打得很好，没想到这个球不打高包是个坏球，竟然让他给捞出去了。刚刚他真的用他不可思议、相当惊人的臂力，硬是把这个低球给捞出了全垒打墙。安打真的相对又比较多。哇，这他在膝盖以下了。所以他又让布兰登单局不止11分，又是单局丢到2分。这一球真的是怪力。对，而且他还不是刚好过而已。你看硬捞起来，打在了右半边呢。然后就像球评讲的，他不是刚好越过全打墙，他是过全打墙还有好一段。